若要佛法现，唯有圣战胜。彼此互相赞叹，放弃批评，放弃争论，这是兴旺的气象。如果谁都不服谁，互相毁谤，互相批评，这是衰相。让社会大众无所适从。你们每个都自赞毁他，他就不学了。他认为这个都是邪教。所以一定不要忘记礼敬祝福，称赞如来，广修供养，忏除业障。这才真正能够随喜功德。随喜功德就是和睦相处，平等对待。